消息指出，经济部考虑向中央争取新竹以北卖场第一线的收银人员优先施打疫苗，人数大约50,000人。提醒排队结账顾客后退，保持社交距离。卖场内人潮明显少很多，不过店员们防护依旧做好做满，口罩、手套是基本款，也在收银台加装塑胶隔布。针对这群频繁与人接触的超商、卖场店员，有消息指出，经济部考虑向中央争取接种疫苗顺序应该往前。接触风险几率比较大，我就觉得可以先优先考量，可以先打。如果我们自己员工中的话，那其实其他员工中的几率就很大。对，每天都要接触很多很多的钱。这上面的病毒也不知道有多少，所以他们先打的话，我觉得也是可以的。能够先打疫苗当然赞成，毕竟结账刷条码加上现金，一来一往难免提高病毒传播风险。经济部收到业者诉求，盘整全台大卖场、超市、四大超商等人力约有130,000人，但因为目前疫苗数量仍不多，若成功争取，会先把新竹以北等疫情状况相对较差的县市约50,000人列入优先施打顺序。对我们来讲是乐观其成的，但是因为大部分的超商人员人力可能比较吃紧，打疫苗的话可能都要休息个2天，所以我认为如何去安排接种疫苗跟事前的评估，希望能做一些分流的政策。该疾病啊，还有像一些外送的人员染疫的风险也蛮高的，所以我觉得他们或许也可以列入考量。虽然疫情爆发至今，多数民众转用电商购物，但生意比较好的店家，收银员平均每天还是会接触上百名顾客，是否真能优先接种，还要等指挥中心严厉评估。记者陈先生报道。